我有一个朋友是台南人，我有去找伊时阵拢会去洗牙齿，我家己是就是爱洗牙齿的。大应该是大东牙齿，嘿，大母应该是母生，母性，花是花圆，花园牙齿，花圆，嘿嘿，是，伊一个尖是一个细甲一个大，所以我感觉是一个细甲一个大，所以我感觉伊是两个牙齿仔的命。哦，拆开对对，啦，我来拆开来看。挑干的，啊，你这队有几个人？哦，伊四个拢唔加嘞，四个拢伫遮，对大对的对大啦。对哦，哇，哎，啊若是一个牙齿啊，甲迄全部拢一家拢甲捂掉，要安怎？对啊，反正迄牙齿叫尖什么啊？哦，嘛伤可怜。啊，你我来问一个，来好多米的，好不用，好多米的，你的感觉是倒一个？我感觉你家讲的好。是。哦，这个尖在啥？小北牙齿的这个小，啊加啥？大东牙齿，哦，你的这两个牙齿啊，台南人就有创意，大家顶悬呢小坑，甲小坑顶悬，甲这个大坑下骹，就变啥？变尖啊，哦，所以这个你的代表啥？拜二甲拜五，你有两个牙齿啊行色，哦。